嗨，大家好，我是 Vivian， 每天为大家带来最新、最前沿的人工智能动态和深度解读。就让我们开始今天的 AI 热点吧。1. AI Magics 推出 Room Plan 终身订阅，价格为 59.97 美元，较原价972美元大幅优惠。这个 AI 平台帮助用户创建内容，进行设计和写作，无需高级技能或花费大量金钱聘请自由职业者。AI Magics 可以生成内容、校对文档，甚至创建聊天机器人。Room Plan 包含无限量的 Magics 文字、250张 Magics 图片和250个 Magics 徽标，使其成为内容创作者和企业的宝贵工具。2. 谷歌和领英正在利用人工智能帮助人们寻找新工作。谷歌的职业梦想家工具帮助用户探索职业发展机会。领英的下一个角色探索器展示了公司内部的潜在工作机会。这些工具利用人工智能来建议职业发展路径，并提供有关职位要求的信息。Salesforce 也推出了一款名为职业连接的工具，利用人工智能帮助员工寻找新职位。3. 美国政府效率部 DOGE 的招聘人员正在为一个在美国政府内部部署人工智能代理的项目招募人才。该项目旨在将目前由数万名联邦工作人员执行的任务自动化。然而，专家表示，部署人工智能代理来完成7万人的工作将非常棘手，甚至不可能。人工智能代理可以擅长执行某些任务，但他们的输出结果仍然可能存在很大差异，并且非常不可靠。4. Alphabet Inc. 正在向人工智能领域投资750亿美元，但该公司面临关税和贸易政策方面的挑战。这项投资旨在增强 Alphabet 的技术基础设施，尤其是在人工智能计算能力方面。尽管面临挑战，但 Alphabet 对其利用人工智能热潮的能力充满信心。其 Gemini 人工智能模型已集成到其整个生态系统中。5. 谷歌正在支持一项全国性计划，旨在培训10万名电工和3万名学徒。该计划的目标是加强美国的电网和人工智能基础设施。该计划将资助电工培训，并在全美范围内创造新的学徒机会。密歇根州预计将在这一举措中发挥关键作用。该州拥有多个 IBEW 地方工会和培训中心。6. 最近一篇社交媒体帖子声称，一个人工智能驱动的交易系统在24小时内创造了超过1500美元的利润，且零风险。尽管此类说法值得怀疑，但它们引发了人们对人工智能与加密货币交易交汇领域的兴趣。Fetch, Dawn, AI Fet 和 Render Token RNDR 等专注于人工智能的代币价格上涨，其中 Fet 在过去24小时内上涨了 4.2%， RNDR 上涨了 3.8%。 Fet 和 RNDR 的交易量也大幅飙升，表明人们对人工智能代币的兴趣日益浓厚。交易者在探索人工智能驱动的加密货币策略时，应谨慎行事，并关注可验证的数据。如果您对人工智能充满好奇，想要及时了解这个正在重塑我们生活的科技领域，欢迎订阅我的频道。我们下期见，拜拜。